So this one is a Kit Kat. These are still Kit Kats, but these are different. These are This like one is a a buy one. you buy. It's 4 in a box. Yeah. Oh, how much? This box is $20. Oh, $20 for the 4. Yeah. 来看我，来这个盒子20块吧哦，有4条 Kit Kat 给你，20块。然后现在它做的不是 Kit Kat，做的是这个 chocolate 的，你可以选你要的 topping，然后它就做那个 chocolate 给你，就是类似是这样的哦，一搞搞的咯，你也可以自己买。也是可以自己买，你要选吃走的咕噜，杨苗、外蛋，然后吃多贝，然后别你的那个干，然后就是这样。都how much? You want to create one? How much? Oh, usually 18, but they're 25% off. Oh. So it's like $13. 搞了哦， 18 13块罢了，13块，现在 offer 13块，本来是18的，现在13块，哦，这里做自己的，就是这样哦，是不是做好出来的？哎，15块哦。 13块，他现在这个我知道你自己15做块13块，哦，这个是他你可以做好了选3的种 topping。 topping，你可以选这个小焖。不是这不能，然后可以了，这个面很贵。我以为还可以自己做自己的，就是这样哦。原来它是不可以自己做自己 Kit Kat 的，知道吗？它只可以做朱古力。等一下，等于我们马来西亚的那个叫什么巴盛啊，巴盛的 High Class 版。但是它好多过钱的。它更加贵嘞，有阿玛尼， 450，这是什么 brand 哦？不知道，我不知道什么 brand。瓦萨吉，这里很多阿玛尼和 Boss 的，瓦萨吉，来，瓦萨吉，450， 450， 1500块一件，1500块一件马币，打的税来2000哦。 1500块马币一件啊。低消，这里很多它的那 Hi，Hello，Yeah， How are you? We are fine, thanks. You guys have visited. 呢個麥朱里就係網紅嘅首飾店。咁首飾咧，呢一範咧我就唔係幾中意噶啦。不過咧就係即係求其係幫你哋影下啦。進去。玩。都係笑啊嚟㗎咋，呢個係高嘅，呢個係18K 笑啊。哇，它就摆在这里哦，它就很功利一下哦。整翻個 Sapphire Blue 嚟戴下先。哦，珍珠啊！呢隻珍珠嚟。哇！How much? I believe that one is 89. Let me double Oh, 89 only. Because of the silver. Yeah, the base is sterling silver and then we cover it in gold. Oh, If you're okay. looking for solid gold, these are gold solid. 很便宜罢了哦。呢隻好靚啊！它又不是整的，它啊，是幾塊兩咧？嗯。啊？ 98. Oh, 98. OK. Muji、Uniqlo、H&J 精油店，呢啲全部都係喺大型嘅 shopping centre 都有嘅。咁呢一度就係咁啦。依間要講嘅就係依個柯碧依間鞋店，柯碧全部係雀仔。我覺得係一個新嘅服飾品牌啊，我180一對，差唔多120、180，我覺得阿迪達仲好過佢，真係 all black 真係。
Bunny 呢個兔仔啊，一個骨頭嘅兔仔啊，誒，依家呢隻靚喎，哦，這個好像很美這樣嘞。这个它是2件的，不是，我只是要 jacket 罷了，不要裡面那一件。这个 jacket 啊，啊，我也看得到。很美一下哎。爷，你去镜子那边拍我啊，拍我的镜子。OK 没有？这个好像很美一下啊。这样有什么东西的时候就把它就是把头吹乱了、啊。再戴一下，再戴一然后下。哦，就是把这个头发哦，给它就是盖起来。嗯，我其实是想要买一顶这样的帽子。你调转戴，不是你调。怎么嘞？啊，这样有什么？好看啊像傻仔这样。就是很多人喜欢这样戴呀、啊。我不要，帮我拍一張照片。到此為止啦，咁如果係中意我嘅影片，就記得 subscribe、like and share，記得撳個小叮當，你就可以準時收睇我嘅節目啦。